观众朋友晚安，我是廖小娟，欢迎锁定今天5月22号在星期三晚上9点为您播出新台湾加油。菲律宾总统提出了抗议，他说中国解放军包括更多的船只进入了菲律宾的水域，菲律宾决定对任何威胁要进行反击，宣布为军方要购买更多的战舰，还包括反潜直升机在内的更多的战机的计划。好，这个时间点我们看到一方面他跟他的周遭的国家说启动逾越谈判，但是一方面在海军建军的100多周年的关键性的时刻释放出这个讯息，这也是我们在上一周台湾出动了记得见相关的一个军力展示之后呢，出现这样的言论，我们应该怎么看？那么当然更重要的是台湾的大战略接下来是应该怎么走呢？有人说南沙群岛的太平岛台湾应该在更有积极的行动，它会在列强之下真的丢掉了吗？我们应该要怎么做？同样牵涉到大战略，有些声音出现了说我们放心去护渔，就是巴丹岛这个地方呢，巴丹岛的主权不属于菲律宾，啊，不过菲律宾讲是伊内啊。那么怎样讲？咱真侪渔民吼，菲律宾的人吼，掠去关伫巴丹岛。今仔日甚至讲吼，说这个洪石成因亲戚慢慢洪掠去遐，掠去安尼，啉啥物？啉雨水，然后吃草来维生。巴丹岛的主权到底属于菲律宾，还是说根本没有属于任何一个国家？这个真相是什么？等一下我们来还原。同时要看这个地方为什么有带着真侪台湾人，甚至有人讲在遐冇人娶某生囝，到底怎么一回事？那么我们也要看是台菲在整个争议大战当中拒卖菲律宾劳工的便当文的报道，现在确定拢总是假，三个版本证实拢总是假。但是不容否认，它快速在国际传播，已经凶海的台湾，这是属性哈。这过程当中，我们应该要怎么看？好，现场为您邀请到这几位特别来宾，首先为您介绍国际情势专家赖岳庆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继续欢迎民进党籍立法人蔡其昌。小军好，大家好。前时报周刊总编辑吴国栋大哥。小军好，大家好。欢迎资深国防咨询委员、资深军事专家宋兆文大哥。小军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欢迎立法委员潘孟安。小军好，大家平安。以及前立法人钟淑涵老师。小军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是一个非常关键性的记者会，因为菲律宾最近领海争议不断哈，那是咱跟菲律宾的问题哈，海巡人员杀害台湾渔民的事情不该管了，今嘛卯上了中国，对于中国的驱逐舰进入的南沙东部海域，菲律宾的外交部提出了抗议，包括了总统更是有非常强硬的谈话，先听听看。南沙群岛争主权，中菲双方再度剑拔弩张。We filed with the Chinese embassy in Manila our protest on the provocative and illegal presence of Chinese government ships. 日前，一艘中国军舰大喇喇开进南沙群岛争议领域，仍爱礁，让自称拥有主权的菲律宾气得跳脚。除了寻外交手段声讨中国，同一时间，菲律宾总统小艾奎诺也下令砸18亿美金扩大菲国海军军备，誓言捍卫领海。小艾奎诺在菲国海军建军115周年活动上，先是公开对台释出善意，感谢台湾保护菲劳，背地里却借口围堵中国，向日本讨救兵，在南海壮大军威。好，让观众朋友看，首先你看几个主要的媒体报道，这是环球国家询问报，在菲律宾当地算是一个主流媒体，它的标题里头很明显的告诉我们说什么呢？艾奎诺说 We can fight back with any threat， 艾奎诺说我们可以反击任何威胁，这是出现在环球国家询问报，在马尼拉公报里头他也扩着艾奎诺怎么说呢？ Ready to defend territorial waters， 菲律宾准备好捍卫争议水域，这通通都是在昨天的显著的标题的报道里头。艾奎诺说我们传递给世界的讯息很清楚，是我们菲律宾的就是我们的，虽然我们的后院总是有恶霸在虎视眈眈，但我们可以冲出重围保护我们自己。艾奎诺说菲律宾的第二艘汉密尔顿级的巡逻舰将在8月之前驶抵菲律宾，艾奎诺也说菲律宾计划购得3艘多功能攻击艇，还有8辆2栖突击运输车，还有2艘护卫舰跟反潜作战直升机，
并且改善通信、情报跟监控系统。不止这样的言论哈，也同时出现在 BBC 的网站。我们应该怎么去解读？那我请教赖老师，这番话我们应该怎么看？尤其在这个时候，真的只是针对中国吗？目前这个谈话是针对中国，但是我们听起来我们会觉得实在是有点好笑。哦，这个就好像那个只能飞在势头上的一个知了哈，或者小鸟面对一个大鸟哈的这样一个对话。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哦？菲律宾的艾奎诺他提出他雄心勃勃的这样一个造舰计划，说我要在到2017年，就是5年后哈，4-5年后，我要投资18亿美元，我要建造2艘这个驱逐舰，2架那个反潜直升机，8艘啊这种快艇啊，那我要来对付这个恶霸，就是中国。我为什么会说这个？我听了这个话，我都觉得很想笑啊！台湾的国防费用都已经88亿美元了，每年；中国大陆的国防费用最少估计2000亿美元，美国估计可能到3000亿美元。也就是说，中国的国防费用每一年所编出来的大概是2000亿到3000亿美元之间，美国5000亿美元。好，那艾奎诺他要投资的18亿美元。好，这个我们听起来我们就觉得实在是没办法，这种落差太大，让我们感觉到就是说这个艾奎诺是讲给他的国内老百姓听的，而不是讲给中国大陆听的。为什么？因为中国大陆当天就立刻就反应了。什么反应呢？他立刻就反击菲律宾，他说你把我占领的8个岛先交给我再说。以前是9个岛，就是包含你刚讲的仁爱礁，现在中国大陆就是说你把我的8个岛交还给我，那也就是我们中华民国的原来的岛屿，包括这个中业岛等等，在我们太平岛的北边有8个岛，原来是属于我们中华民国的，是被菲律宾非法占领的，但是我们中华民国没有去给他要回来，现在是中国大陆来去跟菲律宾要回来那个8个岛。所以我们看到了中国非第一个时间反击的就是你把我的岛还给我，而不完全不理会菲律宾的这个所谓的雄心勃勃的这个造舰计划，因为一年只能投资18亿美元，跟一年投下去2000到3000亿美元的这样的两个国家的海军比对来说的话，简直是不能够成为比例。那好，你的观点出来，我请教是这个宋大哥，那所以他这番话怎么样？无所谓。不用去重视它，是这样子吗？他的解读，一方面赖老师是面对大陆，所以为这个大鸟对小知了，我认为他也是面对我们，因为我们刚刚去那里所谓的威力护航，你认为某种程度是冲着台湾来的？冲台湾来，他说哎，我有新的船哦，不相信我们试一试，将来我还是跟你玩一玩哦。那我要这样说，就算他这些东西全部都到位好了，菲律宾的军队的训练啊是全世界算是第8流的，很差，他能够训练到什么样一个程度还是其次，最重要他这些装备还真是不够我们一次攻击的。我们只要派出 F-16 带的鱼叉飞弹，就一次把它全部都干掉了。然后大概是8架 F-16 8架护航一个 run 就干掉了，他真的还不够打的，他在吓唬。他最主要的原因，他是一个阴谋，他要拖美国下水，他再三的表态啊，不怕起了纷争以后，美国跟他军事同盟。你们在分析这个事情呢，你们一个大前提，其实美菲的共同防御里头，你们一直把美国这样的一个角色把它排除掉。菲律宾从头到尾，过去这么多年，他没有所谓的国防问题，他不需要国防，他不需要外务，不用担心他邻近国家去欺负他，他靠的是美国给他的军方实力。可是如果在这个时候，他决定要提升战备，同时告诉中国，你不要太嚣张。你只要进入我的领域，我不惜一战的话，你们还是认为他没有任何的影响力吗？有，他要拖美国下水，他就是要拖美国下水。甚至于中共假如说他的船队去的话，他会派出他的炮艇军舰去跟他对峙，会这样的话，美国就不能做事了，就势必要把他的这个舰队要派过来，就充分给他撑腰了。他可以高枕无忧，他可以省下大笔的这些这个军费啊，来放到自己口袋里面，不是吗？他们的四大家族的贪污，对不对？全世界是最大的模范在那个地方。他最重要是要拖美国下水，他一再一再的表态，让美国到时候，因为中国跟美国是他这样宣誓，类似是一个不惜一战，我要誓死反击，同时没有美国背后替他撑腰吗？甚至已经 promise 他的一个程度吗？没有吗？我想美国目前还没给他任何 guarantee。他如果说是
他如果说是引起纷争以后美国不会做事，中国在这一块把势力充分的伸张，嗯哼，他为了维护在海上的他的主权，他会派舰队来。好，我必须要很仔细哈，各位的言论你们的评论都非常非常的关键哦。我们再一次让您看一下这个很关键性的谈话，当他对中国这个进入他自认为他的一个领域里头，他怎么说？菲律宾的外交部发言人哦，他形容中国船只进入南中国海哦仁爱礁附近海域的行为是挑衅和非法的，并且声称这一个区域是菲律宾国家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他说呢，联合国的海洋法的公约赋予了海岸国家在距离自己海岸200海里的范围之内呢，单独开发海洋资源的领海权。中国允许自己的渔船在这个仁爱礁附近作业，违反了国际海洋公约。于是呢，他还说菲律宾要求中国尊重菲律宾的主权。但是呢，我们看到这个埃尔南德斯特别强调，菲律宾呢，在此之前呢，已经就此向中国驻菲律宾的大使馆提出抗议，但是没有得到应有的回应。所以呢，在此同时，正在菲律宾的首都豪金参加这个海军建军的一个菲律宾总统艾奎诺特别提到，菲律宾将对任何威胁进行反击，同时也特别强调，宣布为了军方购买更多的战舰跟包括反潜直升机在内的更多的战机展开这样的一个计划。那么艾奎诺还说，我们对世界发出的信息是非常明确的，属于菲律宾的东西就是属于菲律宾的，我们能够进行还击，我们能够进行还击。当有人在我们自己的土地上威胁我们的时候，我们要不惜捍卫自己。然后请教国栋大哥，那这番话我们应该怎么看？真的只是对准中国吗？菲律宾总统艾奎诺今天的讲这番话，政治宣示是大于军事的威吓啦。如果这件事情单纯去看说他要扩军啦、啊、他要建军啦、啊、买多少多少这个武器啦、啊、我想这样的看法不了解说整个这一块地海域他的整个政治操作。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为了台湾移民被菲律宾公务船打死，结果菲律宾可以把它操作成这样子。我们一直在讲说菲律宾如果向中国北京政府道歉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办，我们还在陷入这个迷失中呢。我们还在为了我们的主权说菲律宾如果万一有一天不跟我们道歉跑去中国道歉吧。今天艾奎诺讲话不但没有向中国道歉哦，他直接就呛着你中国。当然我的猜是两个很重要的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因为前一段时间黄岩岛的问题他退败了嘛，被中国在那边连他们菲律宾都承认说这个海域黄岩岛已经都属于中国控管了，他都承认哦，没有一个国家会这样吞下去的。这一次他利用这个事件，小青你刚刚讲的我非常同意，是什么？难道美国没有背后暗示支持吗？一个这么长久时间里面美国跟菲律宾的共同防御，如果说过去都不需要这些武器，为什么艾奎诺利用这个事件在讲这些话呢？然后我们来比较说他这些武器跟我们的武器还是跟中国武器比，当然是不能比嘛，那是螳臂挡车，根本就没有办法比。但是最重要的，他在国际上的宣示他已经在于领先地位了。现在国际上的为了台湾移民的事件，大家眼睁睁在看着这个海域，看着菲律宾跟台湾怎么处理的时候，然后他宣示这样子，将来还有得吵嘞。菲律宾是一个不要脸的国家，他竟然还提出国际海洋法出来了，那才笑话了，对不对？你懂了国际海洋法，你为什么对台湾移民这样？但是他敢，现在在这个海域里面，谁敢，谁可能就会占先锋。今天大家都知道啊，中国南海舰队已经出来了，东海舰队出来，你说美国会不做，会做事不管吗？不可能的嘛。那美国自己敢公开来跟中国这样对抗吗？也不会。钓鱼台的事件我们就很清楚啦、啊、你看看中国不断从那边宫古岛那边在巡航的时候，你美国真的有军队舰队大量在那里防堵吗？不敢。但是美国要的是日本你要动啊，这个例子一样啊，他一定要你菲律宾动啊。所以不要讲说菲律宾要花多少美金去采购这武器，要国隔多少年，真的这里发生争执的时候，我绝对猜美国的舰队绝对会出来保护菲律宾的、因为他不能直接出来让菲律宾出来的时候，那现在我们要跟菲律宾怎么谈判的啦、到今天为止四个要求不但没有达到任何一样，现在一看
已经操纵成菲律宾越来越强硬了呢。是，我们现在连中国说要保护我们，人家菲律宾就直接跟你老大来呛瞎了。哇靠，这个实在比黑道谈判都还不如了。黑道谈判至少老大出面了，小弟不要讲话，听我们来讲。现在不是啊，现在直接呛老大了。那我想这两天绝对可能今天晚上中国那边马上就会回应的，因为中国如果不回应的话，这个海域将来问题很大。昨天我们才讲说他已经下旨禁止捕鱼，就是这个海域啦。那像菲律宾跟你呛了，那你怎么办？来，齐湘，来这个情势我们应该怎么看呢？首先，我觉得大家要先搞清楚了哈。我觉得这番话大家第一个要先清楚他的对象。如果他是在国际上呛这个话，我觉得不是对台湾的，我觉得他是对中国。我觉得台湾还没有资格让菲律宾在这一次谈判里面把台湾当成一个角色在看待。我们到现在只没有作为嘛，派一个随便裴瑞之加白西里就已经把你整个中华民国都打败了，不要其他都不要讲，我们国军到现在也没有占到便宜啊。国防明明压倒性的胜利，但我们没有占到便宜，外交那是一败涂地。所以如果这番话大家不要往脸上贴金了，哦，菲律宾给人呛声，没啦，人家呛中国，人家看你还不看在眼里的。第二个，我觉得大家其他重点，如果他是呛中国，其实大家也不要搞错对象了。中国哦，只是他这个宣示的一个方向，但是我们现在讲哦，这一段话不是在讲给中国听，这段话是在讲给菲律宾的人民跟美国听的啦。好，这要讲给菲律宾的人民，就是很简单，我必须要告诉大家，这个政府哈，菲律宾跟台湾最大不同是，人家这个政府随时在备战状态，他面临到了这样的一个状况，他态度是打中年啊，我们不是啊，我们从头到尾就是态度软弱无能一路到底，人家这种比我们弱小的国家，你看他面对这个问题，太多另外打的，他要告诉他的人民，他要告诉70%支持爱奎诺的人讲说，但绝对不跟你抢，啊，市场不要那抢那个。军事专家，我们这个宋老大在这里就知道，这个不鱼叉灰弹的一轮他就倒了，但是人家还是哪怕一轮就倒的国家，他一样啊，在外交上面该怎么宣示，该怎么跟自己的国内的人建立说，我们菲律宾就是不会那个这外儒在强权再来，我们还是要怎么样，然后我们这个属于菲律宾的东西，我们绝对是就是我们的，不可以让其他国家拿去。你看人家内部在整个心战上面，那鼓舞菲律宾的人民。这都是人家是菲律宾是这样搞的。第二个，他来讲给美国听了，讲给他的老大听了。哎，人家打来哦，你要给我更多的，我要战哦，我现在要的这些东西哦，你不是考不好他不用买了，18亿是美国人送的啦，考不好他是不需要买的，半买半送了。他是在讲给他的老大哥听，不是在讲给这其他的。当然，他对象是指这个所谓对菲律宾海域，但是海域市场，我觉得他的对象是中国，我们还没有资格。我觉得。一个人跨西西嘛，假西西的。到今天为止，这个政府，你难道有做出什么让我们觉得这个政府觉得哎赞？大概爱搞欧乐，虽然大概乱搞集齐啊啦，不分什么政党都跟他是，但一样是做不到这个样子。一个备战政府，一个永远处于备战状态的政府，跟一个度孤的政府，从这里大家就可以做一个很清楚明了的比较。我也必须要讲，小国，我们对菲律宾来讲，菲律宾叫小国啦，弱国啦。但是如果我们把它放入这个所谓美日中的关系里面，那中华民国就是小国了。那各位可以知道，你看我们在钓鱼台海域的争议里面，我们让我们在我们的小国角色发挥了关键性的力量，才会让我们在跟菲律宾的渔权谈判里面得到一个很快速的一个解决。为什么？因为很简单，跟日本啊，所以我们卡在这个中间嘛，他们会希望我们不要去挖中国，所以希望如果台湾跟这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联合起来，对日本、美国不利，所以干脆日本赶快出面，就找我们来谈一谈。这个就是他我们在过去这菲律宾在钓鱼台域里面我们的这个优势嘛。回过头来，在对面对菲律宾的时候，没有其实不大需要利用这个国际的关系吧？为什么？第一个，在美国的角色里面，我们是第一岛链呢。第一岛链真的能够作战的，我们以上有了，我们以下大概没有了啦。我们以上韩国、日本还可以再当美国的第一岛链呢，那以下呢？菲律宾是完全要靠美国了，所以美国在这个角色里面，他不可能说在跟菲律宾跟台湾的关系里面，他不可能多积极啦。这个我们可以确定，因为这不符合他的这个国家的利益嘛。那第二个，我们为了不被矮化，不被中华民国不要被消失，我们只有一招嘛，就是你不管做什么都要对我了。啊，什么样对我？我怎么样证明我的存在？我就这个，我跟我们宋老大就意见一样嘛，就每天互娱嘛，
就海巡署整天就是只要到我两百海里，我们没有去侵犯人家哦。我们，你进到我们里面来，我叫你走，你不走。海巡署讲我们油钱不够，你还叫每天护渔去？啊，油钱。他是认为要局部性报复，哎，你也同意吗？他这个将军当然这个大师这种大这个这个，他这个不需要打呢。不，他当然就是他的，他打其实背后是以战逼和啦。嗯，我的意思说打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对方啊，跟我们一样。其实是这样啊，他耍赖耍到最后的时候，最后终极的制裁还是需要武力。对啊，他要给你拖个七年、八年、十年。你要等到猴年马月，不，最终是小心。我忍不住要补充一句话：如果了解国际情势、全世界的一个战略的这种布局的人都知道，两大是真的难为小啦。嗯，但是小的如果懂得操作的话，两大是头痛啦。是啊，但是我们从不会去操作这种事情，很奇怪。你看看全世界各种不是已经独立的国家哦，不管是巴油也好啦，还是那些弱小的中东的地区啊，都是制造这种混乱，然后他们的总统、他们的领袖能够到联合国再来报告，说明给国际听。为什么台湾都不会去操纵这种事情，非要变成一个被动弱者？明知道你有这样的力量，美国也必须要靠你，中国也必须靠你的时候，你自己突然点点丢起来。所以你骂你们现在讥笑人家的军力比我们弱，讥笑人家穷，讥笑人家是笨手为家，讥笑人家是流氓的同时，目前看起来他是有战略。来，我想请教施赖老师，从地理位置来看，因为他现在发表声音抗议中国的解放军军舰呢，包括有侦搜船跟渔船军力菲律宾所控制这个中国所称的这个仁爱礁海域的附近，地理位置我们应该怎么看？那因为我们不得不联想哈，就是说这是我们的一个军力展示之后所出现的艾奎诺比较强硬的谈话，所以有另外一个思维是认为说，我们当初就在我们上一周所做的这一种所谓的军力的展示，有一种思考的声音出来，对还是不对呢？赖老师，是的，因为现在《纽约时报》也认为说，现在的时机跟条件对台湾在南海这个地方要扮演一个更重要的角色，提供了一个更好的一个时机。也就是说，台湾如果愿意积极的在南海这个地方，那么要使力的话，台湾可以有很多的一个表现。那当然，因为我们长期以来，我们对南海这个地方，我们等于是有一点点形同自我啊，自我放弃的这样一个情形，所以我们虽然只守住太平岛，但是我们没有好好的来经营南海这个地方。那各位请看一下，我们现在这个整个南海这个地方里面，事实上这个就是在中华民国哦，在二次大战结束以后，中华民国就宣布了我们有九段线。那这个九段线里面呢、啊，那我们的海军啊就出航了。所以赖老师，你可不可以先把仁爱礁的位置，这一次菲律宾艾奎诺所抗议的中国的一个军舰的部分地理位置，是不是先针对这个部分先把它讲清楚？好，那各位先看一下我们的太平岛在这里。那太平岛的东南方这个地方就是仁爱礁啊。那仁爱礁它的上面一点点叫做美济礁。那为什么艾奎诺他们现在会抗议这个仁爱礁这样的一个问题呢？那就是因为事情跟去年也有关系。去年各位你们再看一下，再往上走，你们就会看到黄岩岛。黄岩岛就是在去年的时候四月，那么本来这个地方啊也是一个泻湖，也就是说它中间是一个湖，中间是一个湖，然后礁围成一个圆圈。本来中国大陆的渔民跟菲律宾的渔民都在这个地方捕鱼，后来有一天菲律宾的人他们就不让中国大陆人捕鱼，就把他们赶走，派了一个很大的军舰要去抓他们。那当然我们都知道这个结果，就是中国他们派他们的军舰两个对视了一个月之后，后来菲律宾弃守了，从黄岩岛弃守以后，中国他们现在就守住了黄岩岛，所以黄岩岛现在就变成是中国在控制了。接着就发生了我们所谓的美济礁的问题。美济礁的问题是怎么来呢？刚刚我们讲的美济礁就在仁爱礁的上面啊，西北方的大概十四、十五海里左右。这个地方就是在1999年的5月8号的时候，美国轰炸了中国驻南斯拉夫的大使馆。炸了以后，第二天菲律宾就派了他的一艘叫做坦克登陆舰，就说哎，我的船跑到了这个地方故障了，就停在那个地方，就占领那个地方了。那么有七个士兵就轮流驻守在舰上，好像宣示美济礁是属于菲律宾的一样。
那当时的中国海军也不强，也正在忙着处理国际的问题，跟美国人在吵架。好，这样的事情就也从1999年就一直走到了2007年。等到中国的海军慢慢强大起来了以后，中国开始要收回它的美济礁了，要收回它的美济礁，所以2007年它的海军就出去了。一直到去年的时候，我们就看到了，那么菲律宾突然间有一天晚上，他就把他的那个坦克的沉船就突然间就撤走了，撤走了以后，现在中国就控制了美济礁。那这一次台湾跟菲律宾产生紧张关系的时候，中国有一个解放军叫做罗源，这个罗源上将，罗源少将，他就讲了一个观念，他说菲律宾每欺负台湾一次，他们就拿下一个岛，这样的一个主张。那当然，我们就看到在这个月就发生了您刚刚所提到的这个仁爱礁的问题，也就是在这一个月的时候，特别是这几天啊，这一两个礼拜，中国的一艘军舰跟两艘海监船就进入了仁爱礁，进入了仁爱礁以后，那么菲律宾的船就被赶走了。菲律宾派了两艘船，有一艘就是汉密尔顿的这个海洋巡逻船，各位你们从图片上看到的这个是汉密尔顿级的。那么美国卖给菲律宾两艘，一艘已经到了，另外一艘还没到，这个是属于海岸巡防舰的，不是军舰啊，就有点像我们台湾的海巡署的这种台北舰，它不到2000吨级，所以你们看它是一个有76快炮，跟我们台湾一样，还有机枪，但是它没有导弹啊，所以它是一个海岸巡防，武力不强的。那么菲律宾这个是二手舰，比我们的台北舰、台南舰还要落伍很多。可是这个已经是菲律宾最强的海岸巡防舰，菲律宾就派了这个船就到了附近去监视，可是也不敢靠近，也不敢靠近。所以现在的情形就是中国的解放军带了两艘这个海监船，就实际上控制了这个仁爱礁，所以仁爱礁也等于是被中国收回去了。所以中国已经在向世界证明，也向菲律宾证明说，你每欺负台湾一次，我就收你一个岛，这样的一个理由。也就是说，菲律宾如果侵略台湾，假设那就变成构成中国大陆去收回一个岛的这样的一个理由。这个是在国际间我们也会觉得很奇怪，在台湾听起来也会觉得很奇怪，但是实际上的操作已经开始在进行中。也就是说，那如果是这样在进行的话，赖老师，你研判发生冲突的可能性有多少？我觉得非常的低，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菲律宾最强的，也就是您刚看到了，这种是属于海岸巡防舰，等于是像比我们台北舰、台南舰还低的，是属于渔政船，根本没有办法跟军舰对抗。当然中国大陆也不会用军舰来打这种船，可是问题就是这种船也不敢靠近军舰。为什么呢？因为世界各国的军舰都有一个交战规定，也就是说如果你的武装船靠近我多少的时候，我会对你提出警告射击，如果你再往前靠近的时候，我会对你进行驱逐射击，如果你还是不停在靠近的时候，我就会直接击沉你，这样的一个交战的一个规则。所以基本上来说，菲律宾也不敢靠近在他们的交战的规则内，也就是如此，菲律宾也只能够在旁边看，然后向国际抗议，向中国的驻马尼拉的大使抗议。我菲律宾能够做的就是一个外交手段，第二个国际宣传，第三个向国际联合国控诉，大概也只能做这些动作。好，如果依照赖老师的分析，我不知道这个庄淑桦老师您认同这样的看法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埃奎诺三世这番话其实无关痛痒，不需要去重视他咯。我先讲哈，我们当然就分析说埃奎诺到底是对谁讲的，他当然是对台湾、对中国、对美国，还有对他国内的这种人讲的哈。为什么对台湾呢？对台湾他有讲到那个渔业协定啊，渔业协定它是很难得的让步哦，会第一次菲国政府第一次正式的提到渔业协定，以前从来不理的，这显然是在美国的这种压力，美国希望这个事情要赶快的顺利的来落幕哈。然后这当然对中国讲的时候有恶霸哈，那他恶霸你注意哦，他英文的恶霸是复数，所以绝对不是中国，说包括台湾，你只要乱搞，你也是恶霸，加 S 对不对？有加 S， bullies， bullies， 不是 bully 啊， bully 那就显然冲着这个中国，那当然是对着美国讲，也就是说，哎，我们计划买了这么多武器，那大家知道哈，
菲律宾其实过去一直在向美国说要购买武器，你说我们骗人，你说人家不会的，我还不会的，没人会怕你啊，他们没有人会，没有人会鸟你嘛，没有人会打你嘛，所以他这个事实上也是在对美国讲说，哎，我们现在有战略的重要性哦。来，来，原始念一下 ，Boris 加，他是加 IES 嘛，对不对？对对对，他来念一下来。他来，对，他进来，这里来，这里哈 ，Bullis 来，Bullis 在这个地方 ，Bullies。他说 ，Whenever they will be Bullies， 就说不管任何时间哈，有这个 Bullies， 好 ，in our own backyard， 在我们的后院，好，那我们就随时会来防卫我们自己哦，随时会反击哈。他讲得很清楚，然后呢，对美国就是我需要军购，你这个军购要给我，还有跟美国讲，你看。我顺从你的这个战略的这个部署，我跟中国来对抗，好，所以这个当然是说给美国听的。可是刚才两位专家都认为你不用去鸟艾奎诺三世，他们认为这个根本无所谓。不是这个，我们就要从整个好像是一个流氓不断的去叫嚣，叫了半天，事关痛痒。他基于他的理性计算，他当然要这样做，哦，不管他是不是流氓，他一定要这样做。但是我们台湾的选择是什么？台湾的战略选择一向是非常清楚明白的，从两蒋到李登辉。到阿扁到现在的马总统，我们是跟美日这条线站在一起的，也就是说这个第一岛链当然不能断啊，哦，所以昨天哦赖老师哦讲，我真的很不客气讲，就是说没有第一岛链这件事错，没有第一岛链这件事情哦，事实上是一个所谓的这种弃台论的美国学者发动的，配合中国发动的，哦，其实这个准军事联盟绝对存在，而且是适用在安保条约，日美安保条约的周边有事。哦，所以美国在整个战略，尤其他重返亚洲，然后再平衡的这种政策之下呢，他这个岛链他已经完成了这种部署啊。哦，包括美国，我最近觉得他哈，本来哈，中共邻邦跟中国比较好的哈，就北韩跟那个缅甸这两个现在都不稳了，缅甸跑掉了，哦，然后北韩呢，北韩现在也急于脱离中国的这种控制，哦，跟金正恩的这种互动之后啊，其实北韩哦。也有点不稳哈，所以美国这整个部署好了，他不容许这边有状况发生嘛，所以美国这次会积极的这样介入，要菲律宾小老弟先出手，对，不是要小老弟你们不要闹哈，你这个不要到时候破坏我的这样的一个部署哈，所以我觉得这个战略部署很清楚的情况之下，我们的选择很清楚的情况之下，国内千万要注意一点哦，不要被情绪化的这样子哈，好像中国哎也帮我们出口气，我最近听到很多话。我说：“哎，中国这摆我这种高艺术哦，哈，美国讲阿别中立的时候，那阿那个我在中国都还退让官位啊。其实他居心叵测嘛。宋教官跟他讲的很，昨天讲的很清楚了，他要离间美台关系，离间这个台菲的这种关系，哦，然后他也争取我们这国内的这个民心，然后让这第一岛链破掉，对，哦，然后他呢，在国际上，哦，你这个离间了以后，美国真的不理你台湾的时候，他一个中国的原则一适用下去，台湾就亡国了嘛。这个你看，你不要忘记哦，杨毅哦，杨毅讲了，他露出了马脚哦，他一方面是在声援移民的时候，你要问他一中原则，他说一中原则根本就是国际共识嘛。显然他一中原则是随时随地，他要都要伺候你的嘛，他的背后就是这个目的。好了。连昨天陆委会主委王毅起不是听说问他，如果第三国抗议是中国抗议的话，他说中国不算是第三个国家。对，啊，那所以我们的连陆委会到底中国跟我们的角色是什么？就陆委会的阵仗摆出来，就是这个协同一中在抗飞了。来，鲍委员，这个情势怎么发展呢？怎么看？我个人，所以我再稍微再讲完哈，台湾千万不要给人家一个印象哈，接受了中国的这种制造的形式，变成连中。在对抗菲律宾或是在对抗美国哈，这个形势只要发生的话，对台湾是极致命的。不是，所以说艾奎诺三世他是有头脑的，有谋略的。坦白讲，他为什么要开这个记者会？今天我们自己刚刚我对不起我对赖老师这是非常尊重，不过他的那种论调刚好符合中国的那种利益。他说你哦，现在好像美国中国跟菲律宾宣誓，你只要欺负台湾一次，我就夺一个岛，拜托一下。美中国他顾虑到是整个南海的利益啊，南海的油田跟整个南海的控制啊，以穷兵黩武把人家黄海岛占领的，那当然是他家的事情，不关我们事。今天他是趁着这个机会，离的从东海南海舰队到钓鱼台是一样的道理。他今天就是武力强，他穷兵黩武，你又怎么样？
而且他要的是这一条海沟里面深达5000米的，像台湾像一个百慕达一样，一个神秘三角洲一样，潜艇躲到那里完全测不到，美国也在那边测了很多次了，这是一个军事包括整个经济的一个战略市场为要，那台湾顺便吃个豆腐，这只是为次，并不是为辅，并不是 为主要的那个目的。另外我认为艾奎诺三世他是有谋略的，他在操作这个杠杆，把美国、中国、台湾这边的一个利益结纠葛呢，在超过这样的一个杠杆。嗯，除了操作这样的杠杆以外，他也诉诸于国际。他对国际讲：“哎，这个好像是我被我的岛黄岩岛被中国霸占了，我被中国欺负了，甚至那个霸权刚刚讲了 IS 又加了一个台湾，他在控诉媒体，他被欺负了。那所以说，他当然也要安慰，对于他海军建军115周年。”他要讲，他当然他是真的讲给半夜吹口哨吧，这是讲给自己听的，讲给自己爽。等到他建军来已经来不及了。南海的随时状况是一触即发，不是到你去建军到5年6年之后建军，整个人操作那已经是没有不见得了，那一触即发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个人认为哈，这个菲律宾艾奎诺三世他是有经过磨练的。你看他，看他，我们看这个国家穷，我们看他这不惜不值得台湾一战，但是在这个软体的磨练上他是比我们强多了。那我们呢硬体上比他强，但是软体的决策上呢还在度孤啦。我这边回应两个，第一个就是有关于艾奎诺提出说台菲的渔业谈判、渔业合作啊，其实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啊。也就是说，如果艾奎诺真的要跟台湾进行渔业合作的话，他必须要先修改他的宪法，他的宪法是不准他们跟任何国家渔业合作的。所以艾奎诺讲这句话就违反他们自己的宪法。不是，他说要研究宪法的相关规定嘛？所以，但是哈，只要是第一次讲出来哈，他这个是有史以来第一次一个总统我认为这个是讲给国际听的啦，讲给美国听的啦。他到底要不要做，能要跟我们渔业谈判那是最好，那不渔业谈判他可能我们就不渔到底嘛，就这是我们要展现实力的地方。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我们也反过来要求艾奎诺他去先修改宪法了。其实如果就台湾的国际舆论战来讲的话，你既然讲了要跟我们台湾要进行渔业合作，那我当然就要求你先修改你的宪法，因为你这样讲话已经违反你的宪法，所以你违反你的宪法你就必须要修改宪法。所以我们就要反问艾奎诺，你什么时候开始启动修宪的工作？你启动修宪的工作以后，你宪法修了，我们开始进行这个嘛？那但是在你还没有进行这个的时候，我们的互渔是完全不能退缩的嘛？这个是一个我们必须要走的路。第二个，我回应您讲的岛链的问题，其实岛链不管第一岛链、第二岛链，维护的是谁？是维护美国本土的安全啊！我觉得这个概念要一定要很清楚。也就是说，美国建构第一岛链跟建构第二岛链是确保它的本土的安全。所以，一旦如果发生军事冲突，都是在岛链国上发生冲突了。所以也就是说，任何岛链，不管从韩国、日本，即使你说台湾会包括到里面去，甚至到菲律宾，你拉的这个岛链出来的话，其实交战区都在这些国家了。但是美国是安全的，可是这些国家一旦经过交战以后，没有一个国家，就是这些岛链国没有一个国家是完好如初的了。我觉得这个概念要清楚了，所以不要被人家当棋子，还很高兴说你不把我当棋子，我很痛苦，你把我拉进去。我觉得我并不是说我们要跟中国大陆要把它，我们要求和，我们要去投降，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我们要清楚在岛链中台湾到底是扮演什么角色跟地位，跟岛链的功能是在哪里。第二个，我觉得要与时俱进。所谓的与时俱进，就是说要了解当代科技的发展。中国的东风21D型的一个发展里面，其实连美国自己在他的国防报告书，在最新的国防报告书，他也承认了，他说中国的东风21D 对于他们的航母的威胁度是非常大的。这样的情形下，使中美国的航母根本无法再靠近整个中国领海2500到3000公里之间的距离。这样的情形，美国的航母靠不进来的话，严格上来讲，美国要支援韩国、日本、台湾、菲律宾作战，我坦白说，在运兵方面就有困难了。所以，有的连美国自己的海军都已经在评估说，我们的航母面对中国会不会是一个棺材板？
所以他们的海军的建造计划现在已经在重新修订。换言之，也就是说，今天是2013年，2015年的1月1号起，美国要封存4到5艘的航空母舰。这个就是告诉你说，时代在变，新的观念要出来。赖老师，我跟你讲，连哈苏联的这种报道，都说美国故意在夸大中国的这种威胁性，然后使得他重返亚洲更有正当性，所以才会讲说，哦，他的弹不对。其实我跟你讲一下，其实哈，就苏联的这种估计哈，中国在这种不管是飞机、飞弹、各种先进武器的这种质与量哈，根本是远不及美国。而且哈，他甚至认为就是说，中国现在发展出一套理论，就是说他那个俄罗斯讲说什么限期的这种飞机，限期型的飞机，什么什么5艘哦。五支飞机可以打对什么美国一支飞机，但你用这个量去算的话，那把这中国整个这个军力耗光了哈，美国的这种飞机数量还没有被耗掉1/5，所以整个哈，我觉得不要去夸大这个中国的这种影响，中国其实有几斤几两，大家非常清楚。我想至于台湾，这个就是最近哈，对，至于台湾，很多民众搞不清楚这个情势的发展，对，会觉得说，哎，我们痛恨菲律宾的同时，对，可是痛恨菲律宾的同时，背后是不是有什么势力在烧？对，那这个烧的同时，对台湾的未来，利用这种同仇敌忾的这种心理，有没有一些很没事的地方？所以罗源很厉害嘛。来，我们进一段广告，马上再回来。观众朋友，在今天菲律宾总统府又举行记者会哈，因为台菲海上的纷争发生到现在已经有两礼拜时间，今天菲律宾总统府在记者会当中强调说，一共调查哈，今晚告一个段落了，接下来将会来台湾对相关的渔民进行视察跟这个提问。不过问到这个事件的发生哈，这个事件的发生到底是发生在台湾或菲律宾的经济海域呢？菲律宾的总统府的副发言人哈，当场一度结巴了哈。那么我们刚刚特别提到，就是所谓的菲律宾如果爱奎诺三世不管怎么样，不管他的兵力背后有美国帮他撑腰，至少他现在摆出姿态了，你任何威胁我领土的，我通通都要反击。同时告诉大家，我传习的讯息就是，菲律宾我们的后院虽然有恶霸在撑腰，可是我们冲出重围要保护我们自己，就是我们未来我们的军购要大量去增加，要提升我们的战备。所以如果是他的大战略是这么清楚的话，重点是台湾的大战略是什么。我请教是这个宋兆文大哥，因为最近有人特别提到要捍卫我们南海主权的一个迫切性哈，您觉得呢？在这个时候，我们真的当菲律宾这么硬摆出阵仗，不管是表面性或者是真假无样无样哈，而且跟一波波，只是说要恐吓，言语上的恐吓。问题是我们的大战略呢，尤其在南沙的太平岛这个地方，我们真的要有更积极的行动吗？来，你怎么看？目前我们的太平岛啊，观众朋友，我在这边很沉痛的讲，目前是岌岌可危。你看到这个美丽的岛画面上，啊，你看我们在太平岛上这个战略这个位置啊，非常非常重要啊。整个南海是联络这个印度洋跟太平洋中间的关键地位，这个下面蕴藏的石油、各种的矿、可燃冰、天然气等等，加起来非常非常的可观。它的席占了全世界的这个蕴藏量的60%啊！那你看我们这太平岛，它所在的位置，为什么说岌岌可危呢？在它的东南边有一个敦谦沙洲，在它的南面，哈，它在它的南面，这个敦谦沙洲位置就在这里，敦谦沙洲在这个地方，在它再往下，那有一个红修岛，在上这正对有一个中叶岛，这个中叶岛的菲律宾啊，距离我们最近，我们现在防守的部队啊是海巡部队，这个战力跟陆战力来比是差了很远很远的，观众朋友。以前我们陆战队在守太平岛的时候，菲律宾的炮艇根本过了不敢过来，只要到了附近我们就会开炮，然后开炮还不说，我们会跳上快艇冲出去，虽然它的炮艇火力比我们快艇要强，它有炮，但是我们只有2挺机枪，一样对它用机枪打，它掉头就跑，
追他一次啊，三个月、四个月都不敢来。不过你那个宋老哥，你看一下镜头哈，就是说现在这个情势到底危急到什么程度？这个地方曾经被越南包围过嘛？那我看到我们的驻军跟各方面定时也有在这地方巡航，它真的危险到我们可能真的会丢掉吗？啊，你所谓的具体行动啊，到底要怎么做？啊，危险到一个小时就会丢掉。哦，好，一个小时。一个小时在敦亲沙洲，越南有一个特种兵的加强连在这个地方，100多人啊，距离我们大概13海里。那在这个南面呢，它洪秀岛有一个炮兵营在这里，有18门呐、长程的榴炮，它大概可以先用它的榴炮对我们这个太平岛来射击。我们太平岛目前防卫很差，没有碉堡，然后海巡部队，然后战力很差，反击力量是零，你没有办法对它反击，它距离远了，然后。人家打我们炮击，你一个小时就把你打得差不多了，接着就从这个敦亲沙洲一个加强连就过来上来，就把你占领。等你发现已经完了，各位看到现在这个太平岛地图，你看周边这个颜色比较浅的地方，目前虽然是这样的一个面积，但这些浅的地方我们可以用高脚屋高架的方式，可以把太平岛扩充2到3倍来开发自己的资源。这里是我们最重要一个海空前进基地，如果我们把这里测试的充实起来，把这个飞机跑道加长，现在讲所谓加长到1500还是不够，要加强到2000公尺，让我们C-130栋在满载的状况下可以在这里起降，你可以带着大量的物资、部队、火炮这些都下来。太平岛，我在这郑重的呼吁，交给陆战队来守吧，不要再交给海巡了。人家的舰炮在远距离，在8000公尺以外打我们，我们只有挨打的份，没有还手的份。那请问一下哈，那到底拿下它对我们有什么好处？说实际一点哈，我们可以开发这个海底的资源呢、啊。如果我们这个石油开发出来了，台湾用2000年也用不完，还给我们带来台湾莫大的财富，让我目前的人民的所得最起码增加1倍以上。那丰富的石油开采，那其他国家为什么不开采？要等着台湾去开采？如果台湾可以开采，其他国家列强不会有意见吗？不会有纷争吗？他们都要开采。如果我们有个强而武力的后盾在这个地方，用武力来保护我们的开采，当然可以开采。说什么大家资源共享啊，那都是布尔雪特，谁要跟你共享资源呢、啊？谁先拿到谁先赢，不是这样子吗？所以怎么样来加强这里，把陆战队回去，然后把海军调回来，在这上装了防空飞弹，装了这个反舰飞弹啊，做好碉堡，把这个幅员扩充起来。我们在作为开发基地，作为海空前进基地，甚至于我们在这里可以保护我们的渔民，有状况我们的飞机、我们的军舰从这里过去很快就到。像这样的一个状况，我们自己为什么不好好，现在都没有注意说我们希望大家共同来开发，谁要跟你共同开发、越南已经在这边赚很多钱了，这个地方石油在等着我们去开发，为什么我们现在这么白目摆在这里，还让海巡在那里，让人家一时之间就会丢掉，你丢掉以后你就是跟谁要，现在最有可能就是菲律宾跟越南，特别是越南，它的可能性最高。越南现在在这里那个部队啊，都已经在 standby 了，只要他们政府一声令下说动手就拿下来，拿下来我们还去跟越南打仗吗？是你还跟他拼吗？在这里吗？不是这样的啊，我觉得我们政府应该很这个重视这个问题，除去加强开发，把它变成一个开发基地，同时最重要的是要加强我们的兵力，加强我们的武力，让它变成一个坚强的碉堡，人家拿不下来。好，一个小时，你认为政府不积极做，一个小时之内太平岛就会丢掉失了。就会流失的。那么现在中国对太平岛的态度，跟我们对太平岛的态度，跟这个其他附近的南海海域的列强对太平岛的态度又是什么？台湾哪有大动作不会引起其他列强之间的纷争吗？会做事你这样的一个国家在太平岛进行更积极的行动？我们来进一段广告，马上再继续回来谈。好，这段时间我们看到台湾有很多人在讥笑菲律宾这个国家有多么野蛮，当然野蛮我们可以举出很多的事证，但是我们在讥笑这个国家有多么穷的同时，有时候我们要将心比心，我们讥笑人家这个国家真善恰，事实上它有它的一个背景。可是呢，从这几个礼拜两个礼拜所发生我们跟他之间这个因为渔民被枪杀的事件冲突，你会发现说
我们的大战略是不是出现极大的问题？当然是马英九总统外交跟国防。所以呢，吴功栋大哥说，哇，是照妖镜哎，这个两国冲突之后，把马英九的外交、国防，甚至在内政处理、国安体系里头，全面都显现出来，实在是全现形了。但是我们告诉观众朋友，现在整个情势的发展，你先看这个画面，北韩呢，从上周末开始接连三天。有六次进行军事试射。那么尽管美国、日本跟韩国都没有弄清楚北韩发射究竟是导弹还是这个大口径的火箭弹呢，但是金正恩就在今天派出了北韩的这个三把手，也就是朝鲜人民军总政治局局长崔龙海搭机访问北京。崔龙海搭乘的飞机前往北京，就是金正恩上任之后第一次派出的特使，也是继去年八月份金正恩的姑丈张承泽访问中国之后又一次的接触。那么崔龙海是北韩四位开国元帅之一崔哲的次子。那么大陆的媒体分析说，是不是借由同样是太子帮的崔龙海来修补两国的关系呢？好，这值得关注。但是呢，大战略每一个国家不管是新的领导人通通都全面的个展开，同时那我们的大战略到底是什么？刚刚这个委员潘委员，就刚刚这个宋大哥说，大战略里头不惜绝不去报复菲律宾，不管你有多强硬，不管你对中国还对台湾，甚至要积极行动拿下太平岛，那你怎么看？这个部分上基本上我们是支持的，就是说要有谋略了哈。这个我认为针对这个洪思成这个渔民这事件之后，大概有两个积极作为哈，我们认为政府应该做的。过去这段期间，在野党一直讲说不忍去苛责政府，愿意做政府的后盾，但然而我们看到的政府是软趴趴，而且是像一个水母政府，实际上我们实在是很痛。但我们一直希望说，你从在整个国际谈判上，哪怕艾奎诺释出在美国压力下说要谈渔业谈判，事实上这是一种实力原则啦。你没有逼着他来谈判的话，你根本那你要怎么逼他？两个方式，一个用软体的，就是说以国际的一个控诉跟国际，在我们这次是一个受害者，我们是一个被我们的渔民无端的被他的一个武装联盟打死，这是一个国际舆论。另外第二个呢，就从我们用实力原则，就像宋将军讲的，整个前进的无限期的护渔呢，就像我这几天接到东港地区很多渔民的一个电话，我今天我要上节目之前还特别打给那个也东港区渔会总干事，一共哦，哇，今麦渔民欢喜噶，你阿高都唔敢休困啦，因为今麦国军在演习啦，但是他还问我说，他 NC 票，当时被 NC 票。他们担心说，这个国军一撤走的话，他们渔船要赶快逃了。所以这是现在可以雇佣兵了，不是吗？这事情等一下我来谈这个东西。不，这是一个问题。我认为这是长期渔民一种长期的那种被欺负、被压抑那种心情哦。那好不容易这次国军啊，包括海巡部队都过去了，那这个部分上基本上是除了立威以外，也对未来的南海确定一个方向。尤其我们面对的不是菲律宾的铁壳船，不是菲律宾的武装船而已，还有越南的铁壳船，还有缅甸。我们多少渔船是在那边被冲撞，甚至中国的铁壳船都要掠夺我们的渔船的渔后渔具，甚至在这个部分上，它跟菲律宾是不一样的，他们只有掠夺渔后渔具，那菲律宾这边是连同人都敢杀，甚至要钱要人哈。那这个部分上，除了这样以外，刚刚宋将军讲那个太平岛，基本上太平岛为什么战略重要？六十年来都是我国在派驻了哈。那不管是从过去的陆战队到现在的海巡署。基本上在整个南海这个南沙群岛里面，只有那个岛是有淡水的，其他都没有淡水。那也是所以在阿扁政府的时候把它做了机场，所以我们现在军队驻扎在那里嘛。对，现在是只有海巡署，在李登辉时代要把它变成一个国家公园，变成一个旅游的一个表面上是旅游，事实上它要建构一个国家公园。然后到扁时代把它建了一个机场，太平岛的一个机场，甚至呢也做了一些那个淡水的，包括一些人工的那个护防这个壕沟了哈，这一份的一个地下的一个部分呢。那基本上这个部分上，我们目前实际上所部署的兵力太少了，是它只有40厘米的那个一个机枪弹机枪炮跟120厘米的那个迫击炮，事实上它的射击范围才6平方公里，这个才6公里而已，这个非常近，所以我大概基本上目前大概在国防委员会所有不分朝野，大家认为说应该布置区域的一个飞弹哈，比如说防空的飞弹，地对空或者地对海，好这样的一个飞弹呢，基本上这个部分我们会要求国防部应该极力部署。那是否让太平岛变成一个陆战队回去驻防呢？我们认为国防部也应该
善意的来听到这些所谓退役将领，亦或是退役的将军，亦或是对于未来台湾在南海是否要扮演的整个在整个南海诸国里面一个重要的一个关键位置，它不单只是一个中继岛，它还是一个战略非常重要的一个富含矿产的一个地方。潘委员，所以大战略里头你怎么样？你也认为应该要这样子吗？潘委员讲的头头是道了，但是不客气来讲。中国要拿太平岛，刚才不行，特定你敢不敢换啊？来来，那我台湾的换，不要讲说我们要布置什么布置什么，都不可能的。人家现在不需要拿，是因为你台湾已经变成中国一部分了，这个等于是他的，他干嘛派人去拿了？他放在那里就好了嘛。所以，我们谈那个，我就觉得有一点哦。今天在谈这个题目的时候，我有一种感触了。嗯，军事的我们讲的这么详细，可是政治的磨练。有一句很有名的术语叫引蛇出洞，今天我们要引蛇出洞，美国一直不吭声，你要引他出来啊，你让他表明他的立场啊，我们这种磨练一点都没有，我们不但没有把美国引出来，我们现在把中国这只大狼引出来了，哇，那他出来保护台湾吗？现在搞不清楚他到底要干嘛，中国南海这个海域人家已经布置这么久了，所以前一段不管是赖老师、宋教官所谈的整个海域，这个我忍不住想到我小学的时候读的地理哦，这些全部我们小学生课本都读的啊，告诉你南沙群岛、东沙群岛什么，大家都忘光了以后，才发现哇，这个海域是我们的固有领土啊。嗯，那就来问题就来了，赖老师跟宋教官都是军事的专家，他们有时候一下子钻进牛角尖进去了。比如说第一个问题，小军你在问这个海域会不会发生冲突？他们以军事的判断是不可能的，会被人家扔架，什么打我们都打过他，不是这个意思哦。冲突不一定是军事冲突哦，你战略上的冲突，他的船去打我们的渔船，也是发生冲突啊，不断在发生的时候，你怎么办呢？这个问题我们必须要去解决的。但是有一点，谈到第一岛链的时候，我才再补充一句，那个是自己的战略地位，不要站在中国那边去想，也不要站在美国想，我可以保证。赖老师绝对不是站在中国那边在想这个问题，希望这样子哦。庄委员刚刚在讲了，我保证他绝对不是这样，因为第一岛链是你自己的战略地位要扮演什么角色嘛。我如果是扮演着美国防止中国的时候，我就是美国的第一岛链；我如果扮演的说好，我要引蛇出洞，你美国到底对我是什么态度？我就是这边的，中国是这边的岛链。现在我们自己战略地位都搞不清楚，单单一个太平岛。你知道我们的参谋本部还有个卫疆计划，保卫疆土计划，或怎么样怎么样训练什么美军的海坝部队、游击队啊？如果一旦发生那边战事被占领，我们的海坝部队就马上去了。你去那边海坝部队听说四个小时直升机可以空降到现场，那个卫疆计划四个小时飞机到，然后我们的海军陆战队是四天到，然后我们海坝部队去打谁？我就是。我又是对我们的参谋本部，就是有时候很不理解的。当然，我们不是军事的专家，我们是讲一般的想法。你这样的布置到底要干什么？开采石油啊，刚刚那个不是？那开始对啊，所以它重要地位就在那里。然后也是我们的固有疆域嘛。那现在我们为什么？我刚刚问那个宋大哥啊，这么丰富，有干嘛要有村家咱台湾石油可以开采？那时候可以开采这么丰富，规世人拢规百年拢吃不完，有轮得到台湾吗？在南海列强里头有我们的份吗？我现在给你看看这个，如果中国连这么近菲律宾的黄岩岛，他都已经控制了，对啊，那你说太平岛在这里，他要不是很简单吗？所以呢，中国跟台湾一起来拿下太平岛，他现在宣布，是这样的，当然不是这样的思维。5月16号到8月1号，所有渔船禁止给我进来。要跟我申请，他要摆出他这个地海域的，我是老大，你们要跟我申请在，不管是越南、菲律宾还是印尼，你全部都要跟我申请。那我现在积极去拿下太平岛，积极去捍卫，说这是我的领土，会不会给国际间更多的错觉？就是我跟中国一起，太平岛本来就在。本来就在我们的控制之下，其实是没有问题的。那太平岛确实它是非常重要，因为它是岛上有淡水，在南海的疆域头最大的一个岛，所以那个地方不只是资源丰富，战略要冲，而且你要知道，你有了太平岛，你的海洋领土就往外又是200海里专属经济海域，所以非常的重要，不可放弃。我们过去的作为是太消极了。我今天要讲，今天刚刚大家在讲我们政府的大战略是什么哈？我常常讲，好的领导人是这样，有胆识的哈，我甚至创造争议，我获取利益。你刚刚讲北韩对不对？他干嘛发飞弹呐？
很简单，他做的目的是要美国给他安全保证，要跟美国建交，要摆脱对中国经济政治的依赖。好，那你看阿基诺艾奎诺三世面对这个争议他怎么做，他的战略非常的清楚，其实从这个广大信号到最近他今天的最近的发言他都一样，他把一个中国端出来，他为什么？第一，他要离间台湾跟美国之间，他把台湾跟中国坑几周啦，美国跟菲律宾坑几周啦，那让美国来偏袒菲律宾嘛。但是为什么最近艾奎诺他这个态度有点转换？不要忘记最近几天就是刚刚我们讲的北韩啊发射了6枚飞弹啊，你说没办法呢，东北亚这边有一个控制不住的分子，东南亚你们两个小的又在那边吵个半死，所以美国的态度一定是有介入，这是为什么艾奎诺他的姿态会有所转弯，甚至于说要渔业谈判，就算要修改宪法他都必须要做做姿态，因为他必须要对美国交代，必须要对国际社会交代。好了，那我要问啊，台湾的战略是什么？台湾的战略是我们能不能能够化危机为转机，把握争议，然后解决争议，甚至于创造更大的利基。比如说台湾现在可以做什么？很好啊，美国不爱你闹嘛，他受不了东北亚到东南亚这样闹嘛。那么这个时候，所以阿基诺有转折出来的，我们这个时候我们要趁势，第一，刚刚跟大家去讲，我们每天去护渔嘛，实力就是硬道理嘛。你每天护渔，请问护到后来，哎，菲律宾马上给你拜托了，不要跟他谈谈渔权的问题吧，总要讲吧。第二，是不是扩张到护渔的阵仗都是要记得见跟幻象这样出现？不用，海巡就够，其实海巡就够了。但是你确实就往菲律宾再给你拜托，因为我们每天都推到200海里去，因为拜托利亚。过去是我们自己自我限缩，我们趁这个时候本来就要废掉暂定执法线，甚至于我们可以讲巴丹岛。主权有争议啊，我们当然也可以申请啊，要求啊。从历史上来讲，1898年，美国跟菲律宾的条约里头，在巴黎签订的巴黎条约里头，菲律宾是很明确的讲哦，巴丹岛的主权是属于日本哦，而且把相关的地图文件资料都交给美国的代表。巴黎条约是国际条约哦，所以这主权是属于日本的哦。二次大战日本输了，对不对？是不是放弃了台澎的主权？是，所以我们有接受这个主权，那当然也是共的嘛。我们这个时候去伸张主权，坦白讲，对单抹料，而且可以拿这个更多的筹码来跟菲律宾谈呐、啊。所以巴丹岛是不属于任何国籍的。其实它有主权争议，我们过去太自我限制。那为什么我们很多渔民被抓去关在巴丹岛？来，我们先看这个 VCR 哈，因为今天在报道里头，公伊底下吃草啊，维生包括喝雨水。他是谁呢？他是红石城的堂哥。来看这个报道。想起丈夫曾被菲国押走，太太都快哭了。他是红石城的堂弟洪明世，6、7年前也曾出海捕鱼，结果遇上菲国军舰。你四个兵啊，跳过来，给四个钱过来，叫我给因的公干嘛呢？洪明世回忆，当天军舰共押走4艘渔船，即使交了美金也没用，最后家人是汇了新台币200万才放人。也有同乡的渔民是被菲国连人带船押到北边的巴丹群岛，他们被野放在岛上喝雨水、吃野草过活，整整被囚禁58天，付了赎金才活着回来。来，启昌搞了半天，原来巴丹群岛其实它的主权是有争议，不是菲律宾的哦。这个我想在国际上，这个早就已经变成了一个。至今没有办法做一个很明确厘清的案子。啊，不过菲律宾人讲一年呢。啊，这个当然过去，我想这个很多的地方大家都互称是，我是钓鱼台也是嘛，我们也称我们日本也称他们的，中国也说他们的。那这个本来就存在着，国际本来就是这样的争端的，岛屿本来就会很多啦。但我觉得这个都是属于国际政治或者强权政治底下实力原则跟整体利益冲突最终的一个妥协方式是什么？所以我觉得刚刚有人不止每每主张，很多人都觉得说，其实这个借着巴丹岛的争议猛乱呐、啊，在国际上猛差猛乱，这个我其实是不反对啦，反正就可以吵就吵，这个也是属于外交这个国际同情或者国际舆论争执或者国际相关的法令在争执上面的一个筹码嘛，这个我其实是不会反对，但是我觉得最终还是要回到这些问题，是最终都要回到整体。中华民国或者台湾整体的国家大战略是什么？我觉得这个才是今天问题的所在。我一开始我就叙述到，台湾是一个相对于美这些国际强权，我们是小国啦，但对菲律宾我们是大国，所以大小之间是比较的。那但是这样的一个中华民国，在这样的一个历史地位，在这样一个地理环境当中，如果我们没有把我们的大战略弄出来的话，我们永远都会到。每次面到问题的时候都是进退失据的。对，那我认为我们的大战略是什么？我们大战略很简单，我们大战略就是我们要软的时候，让那个比马吉够看嫩了；当我们硬的时候，我们要比钢还要硬了。什么意思？很简单嘛，菲律宾，你看
当他被欺负的时候，呼天抢地啊！哎，我们不是啊，我们被对岸给中国欺负的时候呢，哎，那是点自己啊，水在人目啦，就是体育这整个国旗被抢什么，我们都我们的政府啊买了，莫惊到要死，点吞落去啊，吞落去，打人都要吞落去。那菲律宾不是懵掉你啊？他打我们呢，现在是要打我，他打我们之后他还扩化救人讲啊，我想要去要龙马趴喏，你看这就是什么？就是能够比马吉看那个该示弱的时候，他充分运用一个弱者取得国际同情的方式在处理。那我们不是，我们被欺负我们都吞下去。那该抢的时候，你看菲律宾，吼、哦，明明很弱，他还在那边呛虾呛赌。但是你看看我们呢，明明我们可以，我们保护我们的渔民，我们的200海里的经济海域，点自己夹个被戏，然后出去跟人讲说，哦，我们这个没有带炮啦，放心好了。那看我这样不庆忌，我炸潜不庆忌的，我炸跑不炮弹，这个就是我们该抢的时候不应该抢的。等下你讲诶，钱我们去白啦，啊白钱要个老费。国家整体就是这样子，所以整体来讲是失败的。所以一样的道理嘛，什么叫第一岛链？大家都讲得很好了，其实我都觉得你们讨论都对，但重点是什么？回归到我们大家就很简单嘛，我们要生存，我们在面对这个环境要生存的时候。美国人要保护我们，当我们被隔壁的西边的老大欺负的时候，我们当然拉东边的老大来嘛。东边的老大看起来好像不大挺我们哦，我们恐吓他说，那边还有一个大的说你搞诱鬼，这个就是台湾的生存之道。如果我们的政府不知道软硬兼施，这个永远我们都没有机会嘛。这个就是我们面临处在这个环境。所以同样的道理，当我们该强硬的时候，我们哪怕中国统战，你叫做什么叫做台湾被欺负，你占一个岛，我跟你讲，我很简单，你打你的，我打我的了，什么意思？我不管你要占他几个岛，那是你家的事，那是中国你家的事啦。我很简单，只要你不跟我谈渔权，我就每天骚扰你的渔民，我不会那么没水准，没枪杀人家啦，我就把你通通抓回来。我们有很多岛可以关啊，过去关政治犯的，这现在都没有在关人啊，就通通关在那里。我不是要真的，我们不会做这种惨无人道、呆玩那边来做。抓这个非法强盗，这是对我们就是呼吁，我们200海里经济海域里面，我们就抓，抓完之后来巴丹岛来修哇。就我们你们关把我们台湾的渔民关在巴丹岛的来换嘛，我们三个换一个，慢慢打开哇哇等来啊。所以这个就是该强硬的时候，如果你这个政府没有办法展现这个强硬，你就没有办法去捍卫属于你的利益。我的教练在讲来巴丹岛。那个赖老师，那如果照这个提倡这个说法，拜登岛我们自己可以设一个监狱哦，因为就我你都因为今菲律宾底下关注这一代的渔民嘛，如果你画红石城因堂哥嘛，讲底下吃草，底下喝这个雨水为生，那如果说他的主权也不是菲律宾的话，那我不知道说这个争议是不是我们站得住脚，它真的不属于菲律宾吗？如果不是菲律宾，我们当然想办法要宣示我们的主权，是不是赖老师？我同意挑起这个争议啊，就是我们挑战菲律宾拥有这个巴丹岛这个主权，我觉得这个议题我们可以挑战。我们挑战了以后，我们可以在国际上，在历史上，我们在种族的发展上，我们都可以来把这个当作一个议题。如果我们能够成功的把这个形成一个国际间有争议的，那这样的情形下，我们就台湾就会增加一个筹码。所以我赞成这样的一个说法。所以你认为站得住脚？西班牙当初说啊，不是我的东西，我当然没有还给你。所以当时巴丹岛跟菲律宾是切割开来的。是的，我们来看看简单的巴丹岛的历史哈。巴丹岛，它的住民原住民现在有10000多人，它的原住民基本上他们跟我们的兰屿的这个达悟族人是基本上是非常的接近，他们的语言相容性大概60%左右，所以一般的人类学家是认为说他是属于从台湾往南迁的这个南岛系的人，好，所以他们认为他们是从兰屿那边的达悟族人移民到这个巴丹岛这个地方，好，所以他在种族上跟我们的兰屿的种族基本上是血缘非常非常的近，有人说是跟亚美族比较近，但是基本上从他们的发音里面，他们判断应该是跟达悟族的是比较近。听说很多台湾民众不是也生活在那个地方，这是事实喽。对，这是事实，所以他是我们台湾的早期的移民，这是第一个部分。他委员说里面很多讲台语的，对，会讲台语。那后来的移民哈，他说娶某生囝嘛有。哎，这是第一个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呢，就是因为西班牙人占领菲律宾的时候，其实也控制这个地方，控制这个地方。可是当日本人在殖民台湾的时候，他第一时间就跟西班牙谈这个问题了。对，但因为他要使用这个巴士海峡，所以西班牙也就同意把这个巴丹岛就归给日本。因此呢，日本就允许台湾的渔民到这个巴丹岛这个地方去捕鱼，这个才构成你所说的，你看到很多台湾人，因为台湾人就成为我们台湾的传统的渔场。
那成为传统渔场之后呢，隔了几年美国跟西班牙打仗了，哦，为了菲律宾打仗，那西班牙被打败，打败以后，菲律宾就割给美国，割给美国的时候呢，就是刚刚美美讲的，他们谈了一个签订了一个叫做巴黎合约。对。那签订这个巴黎合约的时候，美国人就谈到这个巴丹岛的问题，就是我们所谓的北纬二十度以北的问题。那这个时候，西班牙说，这个不是我家的东西，这巴丹岛已经给日本了，不是我们家的东西，我不能帮他做决定啊。因此呢，美国也被逼得同意。哦，就是巴黎合约里面就写得很清楚，北纬二十度以南才是属于菲律宾。从此以后，巴丹岛的国际地位就未定了。所以我们一般来讲，在国际间，美国也可以说巴丹岛是属于他的，日本也可以说是属于他的，台湾也可以说是属于我们的。但是呢，我们可以确定一件事情，就是他不属于菲律宾。可是问题就是，那我们为什么不敢讲呢？赖老师，那这时候我们是不是立场应该要出来去争取？可以宣称。对，但是他现在是在菲律宾的有效的行政管辖下，可是他在他的主权上面可以不属于菲律宾，但是属于谁呢？大家来争。但是至少它可以是一个争议的地方。那我觉得我们可以把这个地方先挑成一个国际间的议题。换言之，也就是说，台湾的我们在捍卫我们的经济海域的时候，我们就不需要去顾虑到巴丹岛所谓的领海主权问题，因为它是有经济的它是有主权争议的地方，不属于菲律宾，所以我们的执法船进入巴丹岛的十二海里不构成违反他们的领海。好，这个我今天又上了一课哦。那老师，我问一下，那这个地方不属于任何国家，那他们自己可以宣布独立自己一个国家吗？他们可以，如果他们愿意的话，或者是如果他们愿意归如果他们愿意跟我们台湾合并，我们当然也台湾也要好好考虑一下，说要不要把它那当然这个部分里面，因为他们里面的，那如果独立成为一个友邦当然更好嘛，哈。对，如果他，但是问题就是因为这个国家哈，土地面积不大，哈，大概就有200多平方公里，两百多平方公里，然后它的人口就有10000多人，比帛琉人数还少。哦，那他本身如果他要自我管理，或者要寻找这个盟那个可靠的友邦来保卫他的安全，台湾可能是他最好的一个选项。最好的选择。那我请问哈，恁真侪乡亲拢住了遐对无？哎，内底我有听讲，渔民很喜欢去那边，说有养小三。我知道，但是因为比较传播神经，然后语言也通，那这个地方真的。这个部分是这样的哈，那是一个渔场哈，那基本上从这个东港地区，也许可能是传言，如果有对这个当地乡亲不尊敬的地方，就当作我没说过。倒不会了，这个也是一个事实了哈，这也是一个事实，因为我们恒春的很多的渔民乡亲是住在那里的，你像我有好几个好朋友，你也有小，我不是啦，我不会跑船，就是说，因为我好几个好朋友在恒春的，但他们告诉我。他们常常是从俄兰比哈，或是从大霍碧湖出海，到这个巴淡岛之前呢，大概两三个小时哈，到第七个小岛，还不是巴淡岛，第七个小岛有淡水，对，好，第七个小岛有淡水，从俄兰比以南哈，大概第七个小岛有淡水，然后呢，一直到巴淡岛，巴淡岛是比较大，比较大，那早期有很多台湾的渔民，哎呦，这只有大概3个多小时了，3个多小时就到了，对，好，不用，因为那个船速度很慢，如果军舰更快了哈，更快，对，那他们告诉我是这样，然后去大概有些长期是住在那里，有些以前是碰到海浪，以前那个整个航海的技术不那么好，没有什么 GPS 定位，没有航程记录器，没有 BMS。那除了是靠踢球到那里，有时候是票就定居在那里，也在那跟当地原住民结婚。那当地原住民大概讲的跟达悟族是一样的，刚赖老师讲的对。对，那很多是讲台语的，台本讲台语，讲台语也非常多。那你讲菲律宾？真正我未甲你骗，讲台语真多啊。咱遐渔民足侪住伫遐，阿伫遐，因为当地伊的太太、伊囡仔拢讲台语啊。哦。啊，所以拢讲台语，所以伫遐有真侪伫遐住啊。我朋友嘛有太太伫啊，真正啊，所以我听伊咧讲吼，他大概是迄边台语也通，那达悟族的原住民，因为他整个南岛语系的嘛哈，整个南岛语系是一块串联的，那所以说基本上底这类啊，从过去的历史沿流巴丹岛，从过去在国际公法上未定论，跟这个很多的导师一样是未定论，那这当中里面是否可以像齐章讲的，把它凸显成一个国际问题？我认为此时即已了哈，而且是最好的契机跟良机了。你我看你的老嘴暖哈，很羡慕对不对？来，我们进段广告，听听这个吴国栋大哥，你也在带太太啦，带大嫂去算一下哈。阿姆哥，
啊嘛就一个渔民来救回来。听讲咱这些渔民关了下来，尽量赶快马上再回来。戴着口罩低调到便当店道歉，这位董小姐在脸书撰写便当拒卖非劳文，但文章内容竟然都是 gay。 客人在聊天的过程，我只是希望如果客人讲的是事实的话，那我希望把这个文章打出来，让大家看到台湾人其实是都是善良的。董小姐坦承便当文是听来的，因为便当事件影响公司形象，因此没了工作。她说很后悔，不过她向警方透露，文章所写的便当店就在中和圆山路和连城路口，巡线追踪一个路口就有四家便当店，老板气愤难耐，否认拒卖便当给菲律宾劳工，还痛批董小姐实在太荒谬。但董小姐的好友高小姐却在脸书上回呛，这件事情是真的，为何要道歉？我这样挺你还给你勇气去面对现实，根本就像白痴一样，还点名圆山路便当店老板有种自己出来面对。网友还用电影听说搞怪哭手。那我就找一个时间，找我喜欢吃的便当店，那就还是请大家吃700个便当好了。好，观众，这是很原始的，这是从5月15号在董小姐的 Facebook 里头所谓的便当文章哈，从5月15号，那雷同度呢，包括在几乎也差不多的时间，这是潘牧师也几乎差不多有关便当，就是说我们有便当店哈拒卖给菲律宾劳工的事情，同样，然后同样也差不多时间，这是出现在这个台湾立报哈他的集团里头的相关的一个报道，这是在5月18号，5月18号特别有一个夜访便当店老板，你看到这个报道，夜访便当店老板，这个证实这三个版本都是 gay。 来，这样的一个发展，我请教是这个宋兆文大哥，我们应该怎么看这个事情？我觉得非常痛心啊，就像一个不懂事的人拿一把很锋利的刀子啊，在那里挥来挥去，一下子把人家脸上刮开了一道疤，鲜血淋漓。我们台湾就是这样，这件事情重创我们在国际上的形象。那当然说说他是不是有心的，说他是无意的，是这样吗？我觉得我们的检调单位，我们的司法单位来想一想，来看一看，影响到国家的形象，造成了这个社会族群，特别是跟菲律宾之间族群之间的这种对立，这个影响是很广大很深远的，不能够这样啊！我们说东西 gay 这样就算了，我觉得应该追究下这个责任吧。Oh, 你说你是你听来的，嗯哼，听谁来的，还是你自己讲的？这个我觉得检察单位应该主动来介入、来调查、来了解，同时还给这个事情啊受创的台湾一个公道。所以你认为还要更积极去追查喽？我认为是应该要这样，还给台湾一个公道吧。来，国栋大哥，如果单片面来看，说这几个造假的这种文字跟这些人啊，责任全部承担，我觉得也不大公平了。如果你一个政府政策，你的领导者没有这样的 guts， 对人民的教育也不够的话，自然台湾已经有时候让你莫名其妙就有一堆这种东西发生的。你现在在谴责他们，过去有多少事情我们没有挖出来谴责过？所以要整体的检讨。刚刚大家都在讨论巴丹岛的争议的时候，我们现在来研究这两个礼拜巴丹岛相当有名啊。嗯，为什么？因为我们的海巡署画一个 M 字形的暂定执法线啊，暂定执法线，这么打龙也要去雇个暂定执法线。我们如果说巴丹岛没有争议的话，我们就自己画一个暂定执法线的海巡署，他搞去扛呢？你为什么这样？现在海巡署讲我们已经没有暂定执法线了，又是你讲的，所以这个岛。是不是像刚刚大家讨论的，我所了解的这个岛问题也很多啦。对，过去这个巴士海峡最，因为跟我们太近了，3-4个小时，最多的走私船，不客气讲，海盗船都在这些附近巴丹岛的小岛里面，在那里藏匿，那在饮用补给淡水，什么都在这里。嗯，我们的军火走私最严重也是从这边来的。嗯，最大宗的临边走私案也是从这里来的，所以这个岛当然是没有人管理，虽然表面上说好像菲律宾有行政权，事实上是没有人去处理他的事情。那我现在就怀疑了，那你政府为什么自己这样退让，画一个么字形，说不能过去，那边是别人的，为什么不能像钓鱼台，日本安倍政府说买下来，花钱买，石原说东京市长说我买下来，
搞到最后人家真的买去了嘞。对耶，人家主权变成土地所有权变他的啦，所以不必要争议。我们要看政府你有没有。可是买了之后，搞了半天会不会又惹毛了中国？是啊，我实在忍不住多补一句话。嗯，民进党执政的时候啊，前司法院副院长陈仲谋有一次跟我在聊这个巴丹这边的情势的时候，他举一个例子非常好。台湾明知道这边海盗船、走私船这么多，我们的海巡、我们的军舰从来不敢去那边对付人家。你好歹去那跟海盗船拼一下的时候，国际重视了，这个海域大家都重视了，可能总统都会被请去联合国做报告，说这个地为什么要战事这么多啦？结果我们都不做，一直到延伸到今天为止，大家还在巴丹是谁的啦？所以我们要有实际的呼吁行动啦。最近我们这个巡防舰出去，军舰出去，海盗船不见啊，公务船、菲律宾公务船不见啊，实力就是硬道理啊。所以就趁这个机会，因为巴丹岛是一个丰富的渔场，那趁这个机会呢，我们如果再把它推出去，一个争论所在的话，将来就算要跟菲律宾谈渔权，其实对我们都比较好。那最后来讲，台湾还有一个大战略，还可以做什么？趁这个机会，其实可以要求美国请菲律宾支持我们加入南海行为准则，让我们纳进去，可以大家共来讨论。比如说，包括南海这个争议的海域，有关于如何资源共享的问题。因为我们过去因为中国的缘故一直被排斥在外，我们如果能够这样站清楚我们的立场，利用争议好，然后来解决争议，甚至创造我们极大的利益的话，那我觉得马英九先生人家对你的评价就不会只是可怜的13%了啦。我觉得哈，因为时间非常有限，国事如马的行政团队哈，其实要把事情做对地方，不要去兼差国科会的事情。对，你都是代级的，不该乱七八糟。那国科会的事情，我们明天好好的谈。如果柯文哲都被办的话，掐门哈，这些兼差的不用被办吗？但是回到便当事件，我们的公权力在干什么？赖老师，我觉得反应实在太慢了哦，就这样的一个，因为他一开始就是用传闻据说。那据说的时候，但是在我们在台湾的实际上没有碰过这种例子啊，也就是我们周边都没有看过，那都是传闻。可是我们任由它传闻在传开，那传到国际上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的政府也还是没有警觉说，哎，不对哦，这个在国内没有发生，怎么已经在国际上传了？那国际上传已经开始伤害到台湾了，也没有反应。等到媒体开始反应了，啊，刚刚庄委员说他已经开始提出来了，提出来以后九把刀又提出来了。这个时候已经引起了这个大家的质疑，说哎有问题咯。好，这个时候内政部警政署开始调查了，调查了以后，所以你认为其实如果没有九把刀当初的质疑，透过网络哈人肉搜寻，现在网络真的非常厉害，你这种搜寻之后是真是假，很容易其实就揭发真相。可是我们的公权力其实第一时间是怠惰，完全没有作为的。太慢，我觉得我们的整个行政团队很特别，他就慢慢来。他什么东西都慢一拍。那我在19号的时候，我在友台哦提出来，我说这种事情我剪掉一定要介入，因为这虽然是一个小事件，可是它感染力极强，而且已经被菲律宾利用了。结果20号李鸿源，也许是凑巧，李鸿源就叫刑事警察局介入，然后21号就破了，一天就可以找出来了。外交部赶快去国际宣传的啦。庄委员本身是发言人，有这个敏感性，对，也就是说他本身。